再让你看一下是怎么在抓问题的。你看我们是怎么在抓问题的？有没有看到人在你引擎上面？有没有看到？这够嗨了吧？啊，玉正，这再抓不出来，厂长也没办法了啦，了解吗？那人都已经上引擎盖了，了解吗？都为了抓问题，有没有？这不是表演欸，这真的是在抓问题欸，了解吗？够嗨吧？有没有？够嗨吧？